过去这几年啊，事实上我们政策非常反复了，从希望台东的这些家长把孩子送到花莲去念，周末再把他们接回来，到把这些孩子全部打散在各个学校，啊，从台东专科学校也有附设的高职部，到新生国中、宝山国小，这个把他们分散在各个学校里面，那么到由台东大学来附设。县长黄建廷从2002年起，在立委任内就不断为特教学校的设立奔走，并在48岁生日许下了心愿，期待特殊学校成立的一天。这边是国中部，国中部，这是国中部。总算皇天不负苦心人，在教育部、台东县政府以及各界人士历经了20年的努力之下，终于在民国100年8月许愿成真，正式设校。上帝既然把这1500的孩子托付给台东，就必定给我们够用的恩典来照顾他们，而我们怎么看待这些孩子，会决定我们是什么样的人。台东县政府呢，立志要做一个行公义、好怜悯、存谦卑的好政府。我也代表黄建廷县长邀约在座每一个朋友，一起来做这些孩子的天使，来爱他们，帮助他们战胜身体的障碍，活出生命的美好。观音奉献给草场，江河奉献给海洋。辅助的教材教具，我们要更去贴切的去为不同孩子他的特质、他的学习状况，然后去设计，就是担任特殊教育的那些教育工作者要更努力，而且不要轻言放弃，因为孩子他的潜能其实是很无限的。对，台东县内各级的身心障碍学生有1500位，目前分散在其他的普通学校或者是特教班，约有数十位的重度生需要远赴花莲启智学校就读，期盼在民国102年台东特教学校完成建盖之后，可以帮助这些家庭解决儿女教育的问题。但是我觉得至少让我们就是圆了这个梦，然后将来我们也很期许说我们的特教学校会是台湾最棒的一所学校。对，在我们的校长的努力下，我们还有县长的支持下，还有各个处室的帮忙协调下，我们真的会很期待，然后也很相信有一天我们的这个学校会是最棒的，然后我们的家长、我们的孩子都能够安心的待在这里。等待这一天，我足足等了10年。2009年，我就职县长，在确定台东大学没有办法使用现有的台东的校区，或者甚至于资本校区之后，我就决定把这块2.2公顷的现有土地提供出来，我能够为台东这1500个需要特教的孩子找到一个这样的家，同样真的是意义非凡。黄县长非常慷慨的、非常这个开阔的心胸，把这么一块好的土地提供给我们作为国立学校的用地。充满欢乐的教室，认真学习的孩子们，让我们看得真的非常的欣慰。台东特教学校成立之后，我们这些快乐的天使留在家乡念书，再也不是遥不可及的幸福。我相信在这里，孩子们会受到最好的照顾，让他们能够继续快乐的学习成长。